一个命运，我活个清清楚楚，我就做了个对你的辛苦的，也活得不好多改变什么，就是我这。大汉了后，若甲你残忍人同款的，伊一世人就已经无用，我心无花歹，才爱世落土，我袂当目睭金金看我的囝儿变歹。既然你都无爱我玉珠，但了这个囡仔，我要甲伊转走。你一世人都免想来记得的，这个囡仔。喜欢张凯，兄弟，你搞哪了？听到没？听到没？恭喜你安生命呐！你个人无感情的意思，你无感情说落来听，对你有啥物好？你本在讲，我才半听你咧讲的。你个人在你了，无感情哦。啊，这个囡仔你讲我无就是你的。啊，本在讲我内观前春言，啥物看我的心在做咩事？你个人怪袂生哦。我这个尻川走，一体绝对给我生儿子。你敢保证会生查甫的？卖讲查甫的啦，你要爱一担两担，我拢生乎你啦。真实的哦，你讲的哦，真正我为了双击哦，善良啊，骂你好讲的话，你安怎想？我安怎想？伊就给我讲一，敢要给我生一担两担生西瓜？既然有双击有后代，那这个囡仔你要抱走算啥？我到底什么所在，我会跟你讲。